嘿、hey, ，各位，你现在出门还带着钱包吗？你知道 Line Pay、Apple Pay 接口支付等等的行动支付正在快速而且大幅度的改变我们的消费方式吗？今天就让每日商业告诉你，究竟在未来里面，我们将面临到哪些支付环境的安全问题呢？焦点观点 Plus Daily Commercial 每日商业十分钟交流一个商业观点，我是焦点观点安迪。今天我们的报道来源是刊登在2020年4月10号由 PO 所撰写、陈建军编辑，并且刊登在数位时代的文章。过去十年啊，因为数位科技的普及，可以说是人手一机。除了我们吸收资讯的方式改变之外，大数据的应用也让消费体验越来越流畅。不过，却也伴随着网络跟资料外泄的威胁。同样的，数位支付在趋势跟疫情的影响之下，将持续而且加速的在全球扩张。那这样的商机跟挑战之下，专家们又是怎么说的呢？趋势一，产业提升智慧型以及动态化的安全措施。那为什么会有这样的趋势呢？主要原因是因为数据外泄的新闻在媒体的头条屡见不鲜，例如像是前一阵子的 Facebook 或者像是最近的 Zoom 等等的资安新闻。那企业该要怎么做呢？最有效的预防就是企业要预设本身可能就是被攻击的目标，用积极的防御措施来减少数据被盗用受害的可能性。第一个，企业可以采用支付代码的方式，可以完全消除电子商务或者是行动支付所产生的实际支付数据传输，提高交易的保障。那第二个则是利用 EMV3DS 的验证系统的更新，让商家跟金融机构之间可以及时数据交换量来提升10倍。这么做不仅可以协助商家或者是金融机构预防网络的消费诈欺，更可以改善销售成效，避免盗单哦。那在这边每日商业就不再深入的说明，如果想要深入了解这两种方式，可以点选留言板的连结或是自己 Google 一下哦。趋势二，数位身份的认证。传统的网络支付都是透过每笔交易手动输入密码或是卡片验证资讯来增加网络购物的安全性。那最新的验证方式就是透过数位身份来验证的哦。那要怎么数位身份验证呢？例如像是语音、指纹或者是脸部辨识等等。那在未来啊，不管是个人电脑、行动装置或是穿戴装置等等不同类型的物联网装置之下，都能够快速、便捷而且安全的支付体验。那再举个例子，欧洲的消费者就抢先体验由欧盟所发起的严格用户认证的机制，也就是 SCA， 为线上交易提供多层的验证防护，直接结合指纹啊，或者是脸部辨识等等两到三种的验证方式，大幅提高使用者的安全性。趋势三，人工智慧将是善恶两方争夺的战场。如果说个人电脑是带动运算能力的普及化，那么日益广泛使用的 AI 人工智慧也将燃起支付相关产品或是服务的创新了。但是一体两面的是，犯罪集团同样也能利用人工智慧来干坏事。过往的历史经验告诉我们，正当的工具也能被犯罪集团来操控哦。你应该也听过网际网络的明网、暗网或是深网吧，这大概是一个一般人难以理解的领域。所以人工智慧到底会怎么样发展下去，就让我们静观其变吧。第四个，用户依然是支付安全体系之中最薄弱的一环。长久以来，科技不断辅助人工不足的地方，小至文书处理，大至汽车的自动刹车。支付的创新虽然能够降低网络的诈欺，例如 EMV 的晶片能够遏止微卡的诈欺，不过科技依旧还是仰赖人为的使用，也可能存在的风险。所以啊，只要人一上钩，所属的企业或者是团体就有可能面临到风险。所以要怎么样落实强化用户的资安教育才是上策。好的，今天的每日商业就到这边。当数位支付脚步越来越快，伴随而来的风险其实就越来越大。要如何在数位支付与资讯安全中间取得平衡，将是未来重要而且需要研究探讨的课题。你对数位支付的转变有感吗？不妨在底下留言，对我们说说看你的想法吧。最后，想邀请每一位对新创、商业、科技有兴趣的朋友们，欢迎点击资讯栏连结，加入焦点观点 Plus 社团，让我们一起讨论世界商业生态。焦点观点 Plus Daily Commercial 每日商业，十分钟交流一个商业观点。我们下次见，拜拜。